朋友们好，看一下，这是我家后院的春天，已经开始开花了，春天开始来了，鸟儿也开始筑巢了。猜猜我老公在这干什么？近段时间总是有鸟儿在我们家的这个格子凉亭上面睡觉，准备筑巢。这是他们拉在我家地上的鸟屎，我每天清扫，第二天又是一大堆，我实在是没办法。后来呢，我老公就想了个办法，买了一些防止鸟儿在这里睡觉的尖状物，他现在正在安装呢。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尖状物是什么样的啊，看一下，这也是我人生当中第一次见到的防止鸟站在你家阳台上拉屎的一种尖状物。这是一根铁丝，其实说铁丝吧也不是，它就是一个已经弄好了的这个铁丝，弯成两个钩，一个长一个短，这里呢有两个眼，我要从这里给它穿过去，穿过来了，看一下，最后是这样子的，等于说中间有一个尖，两头有两个尖，我们给它全部钻出来呢，就是一整排的尖尖的东西。最后呢，我老公会一个一个的给它钻在后院凉亭的大梁上面，因为鸟儿呢是专门站在这个梁上面拉屎的。我老公觉得我动作太慢，钻得太慢，他自己也来钻，确实他的动手能力比我强，随便一钻就钻过去了。我还在这想了好半天，孔在哪，看一下，他就是左右两个孔，其实前后也有两个了，你要前后左右都钻上的话也更好，但是呢我们就钻左右两个，因为它中间也有一个尖状物嘛。最后是这样子的，鸟儿就没地方可站了，当然我们只钻在它比较喜欢站的那个位置。这个防鸟尖状物呢，它的高度大概有3英尺那么高，它的长度呢是12英尺长，要给它拼在一起。做这个事情并不是说我们不喜欢鸟儿，我们非常的喜欢鸟儿，喜欢小动物，这是我们家栏杆上的鸟儿，只是它拉屎太多影响了我的生活。看一下我有多喜欢鸟，这就是我们去年在围栏上钻的鸟巢。我们全部给它弄好之后呢，我老公就开始钻上去啦。看来以后我就不用每天清扫鸟儿的屎了。看一下，我爬到顶上看了一下钻出来的样子，如果你家的凉亭上面也有鸟儿经常站在上面拉屎的话，这是一个好主意。那朋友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您的观看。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的频道的话，记得点个赞，关注一下我。那就让我们下次见吧。